袁绍儿媳甄宓有多美，曹丕不顾二婚娶她为妻，晚年却以康塞寇赐死甄宓，难道真的是一女乱三曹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。公元204年，邺城未破，曹丕率亲卫冲入袁府，正要提刀大开杀戒，忽然他看见一个少妇躲在后面瑟瑟发抖。少妇披头散发，曹丕看不清她的脸，却被她曼妙的身段所吸引。曹丕走上前拨开长发，刹那间恍如一缕晨曦划破黑暗，发丝下一张美艳绝伦的脸让曹丕的血液都凝固了。少妇是甄氏，袁绍的儿媳，她出身侯门望族，从小就知书达理，八九岁的时候四个姐姐都在玩，甄氏却躲在房里读书写字。她哥哥笑着打趣，女孩子读书有什么用，难道你以后还想做官吗？甄氏说，学习古代贤德的女子可以修养自己的品德，不读书又如何借鉴呢？这样美丽且贤惠的少女求亲的自然踏破了门槛。最后甄氏嫁入了袁家，成为了袁绍次子袁熙的老婆。建安三年，袁熙被任为幽州刺史，甄氏则在邺城，结果没想到曹俊打了过来。曹丕看见美丽的甄氏眼睛都移不开了，直接就占为己有，于是甄氏成了曹丕的妻子。反正那时候也不用先打离婚证，谁抢到就是谁的。甄氏美艳动人，不仅是曹丕喜欢她，据说曹操和曹植也看上了她，为此还有一女乱三曹的说法。那么事实究竟是怎样的呢？曹操一听闻甄氏美貌，想着攻破邺城之后将甄氏占为己有，但没想到被曹丕抢了先，先下手为强，后下手就不道德了。曹操没办法，只好给曹丕甄氏赐婚，但这种说法史籍并没有记载，这是后世文人编排的。不过曹植和甄氏却传出了很多爱情故事，曹丕经常出征，而曹植是文人，大多时候都在后方，有空的时候他会去拜见嫂子，看顾侄儿侄女。当时呢，曹植正年轻，处于情窦初开的年龄，一来二去他就喜欢上了甄宓。只是曹植有君子之风，一直把爱慕埋在内心深处，直至曹丕继位之后，甄氏惨死宫中，他也被赶出了京城。曹植行至洛水，写下了一篇《洛神赋》，赋中他遇见美丽的洛神，洛神翩若惊鸿，风华绝代，他产生了爱慕之情，然而人神殊途，最终洛神凌波而去，只留下短暂的回忆。据说此赋原名《感甄赋》，后来甄氏的儿子曹睿继位，改成了《洛神赋》。于是很多人认为曹植笔下的洛神其实就是嫂子甄氏，否则曹丕晚年为何要派人将甄宓赐死，而且将其背发覆灭以康塞口。文选李善注引东关汉记说，甄氏死后曹植曾去看望哥哥，当时甄氏的儿子曹睿陪他吃饭，曹植看着面容酷似王嫂的侄子，不禁悲从中来。曹丕见状，将甄氏的玉缕金带枕送给了弟弟曹植。曹植就是因为睹物思人写下了《洛神赋》。那么曹植和甄氏有恋情吗？曹丕究竟为何赐死甄氏？曹植和甄宓有恋情吗？曹丕赐死甄宓为何还要以康塞口？曹植和甄氏有恋情其实是很不靠谱的说法。曹丕娶甄氏时曹植才12岁左右，那时甄氏已经20多岁了，曹丕文武双全，战功赫赫，而曹植小学刚毕业的年纪，甄氏怎么会喜欢曹植呢？其次，曹植和甄氏都是品德良好、谨守礼法之人。史料对于甄氏的记载，美貌没有多少描写，但对于她的良好品德却用了很多笔墨去称赞。二人应该不会发生恋情。最后，曹丕继位之后对曹植一直看不顺眼，想尽办法想除掉他。如果曹植和甄氏真的有恋情，曹丕还会把枕头送给他？估计早以这个借口杀了曹植。而曹植除非活得不耐烦，才会当着曹丕的面思念甄氏，还写什么感甄赋。所谓曹植和甄氏的恋情是唐朝李善传出来的，此前几百年都没这种说法。曹植的这篇赋是借屈送香草美人的传统，表达被君王冷落的悲愤。他写这篇赋是想告诉曹丕，想要辅佐他治理国家。既然没有一女乱三曹之事，那曹丕那么喜欢甄氏，为何要赐死他呢？古代那些王侯将相有几个会谈爱情的，他们所爱慕的不过是女子年轻时的容颜。随着曹丕的地位越来越高，他身边的女子越来越多，而甄氏一天天容颜老去，慢慢就被冷落了，甄氏难免会有所怨言。曹丕身边有几个宠妃天天说甄氏的坏话，曹丕于是越来越讨厌她。后来一位姓郭的贵妃不断煽风点火，导致曹丕赐死甄氏。资治通鉴记载，甄氏死后郭贵妃将其背发覆灭以康塞口，据说是污秽之物塞，会让甄氏的魂灵无处伸冤。甄氏的儿子曹睿继位以后，得知母亲身死的真相，逼杀了郭贵妃，这可谓一报还一报。
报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点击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